哎，大家好，我是飞虎。今天来这里钓鱼的目的是什么呢？就是我前一个视频教大家做的这个子线加铅的钩组那是我集合了很多年的野钓经验制作出来的一个巧妙的钩组。但是有好多钓友不相信今天我就来让他开开眼，看一下我这个钩组到底好不好用。因为这个东西我又不是卖，是不是？我就是分享给大家用，分享给喜欢野钓的钓友来用。这就是我今天的钓位，这里是白河，南阳的母亲河，难得的野外钓鱼场所。今天就给大家见证一下我这个子线加铅的钩组到底好不好用我今天绑了4副那个超强的钩，鱼钩也用的比较大，线也比较粗我们看一下效果如何。哇，中鱼！哇！兄弟们，下钩中鱼啊！看一下漂不漂亮，兄弟们！有好多钓友我分享给他了，他还质疑我这个线组。你看一下口多么漂亮，下去都有口。双飞呀！双飞啊，兄弟们！看一下我这条线组用的还可以吧？这里就是挂的那个小铅皮，大家看。兄弟们，看一下鱼货这就是今天的鱼货，几十个鲫鱼，全部给它放流了。哎呀，走吧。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有喜欢户外钓鱼的，可以关注一下我。好，拜拜。